呀，特别的好。嗯，形象气质挺好。长相的话一般吧。关姐你好，我是您的忠实观众，谢谢。啊，王老师您好。哎，你好。刚惹您生气了，不好意思，别生气。没有，挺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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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王老师你好，你好，你还是那么漂亮。哎呦，谢谢。看电视剧，我谢谢，我以为你不理我。我们家都是您偶像，我们全家都是您偶像。不是宝贝儿，你说反了吧？全家都是他偶像啊！我们老看他演电视剧，那叫粉丝。跟我不一样，我们全家都看他演的电视剧。你说王老师，我们全家都是你偶像，你是我们全家偶像。对呀，激动说错话了，太可爱了啊！姑娘来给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你叫高廷玉是吗？啊，对，今年26岁。对对，平时你陪爸妈妈的时间多吗？平时的话，反正因为我比较这个。有这个内秀，就是不太会唱歌，还有内秀。我比较喜欢做饭，啊，然后我父母都太爱吃我做的饭，他们现在都已经自愧不如了，就是水平达不到这种级别了。我现在说你们甭做了，姑娘，你跟王念老师真是一对儿啊，这就是基本上是自己夸自己组合呀，还行吧，这叫自信，对，自信组合。瞧，看我包的包子。哎呀，这你包的呀？王老师他擀皮儿，我会馅儿。对，真不错啊。那你现在主要的职业就是在网上唱歌吗？对，现因为我之前、这也叫职业了，现在网络主播特别的热门，挺红的，做那认证主播，然后就是他等于是看你直播，直播的话就很多人给你献花啊、送礼物啊什么的。那这收入稳定吗？这个的话，基本就看你这个，主要还是看你这个唱功如何，看你这形象如何。唱功如何？小妹妹，我坐船头。一次播出对你来讲，能有能透露你的收入吗？如果好一点的话，大概4000-5000左右吧；不好的话，1000-2000左右。那也一年也很高了。你讲一次嘛？嗯，对，那很好了。除了主播以外，会什么呀？你这天赋的爱，你喜欢吗？挺好的，因为我听这歌从小听到大，听我父母唱，然后现在我自己也能唱。你会跳舞吗？跳舞也还可以吧。来音乐，我希望那个王老师能配合哈。哎呀，刚从钢管上下来，又得在地板上趴下。民族世界就各种舞蹈我都会，你明白吗？那跟您好姐王老师请多礼呀。现在是自己夸自己组合的艺术生了。对。来跳一个老年迪斯科。确实能喝好哥们的一词儿。他这属于游走型的，哪都去。不是，关键是现在呢，我要向全国的观众这个交流一下。我们门当户对呢，自己夸自己组合已经由王维念老师和我们廷玉呢一起组成了。他们俩主要的任务和目标呢，就是每天自己夸自己。就你们俩多合适啊，王老师。对，这个组合叫王廷玉艳高。那你平时做这个工作，你有没有想过再过几年呢？这个的话主要是看现在形势如何，因为现在说就业发展也特别快，有很多职业会被淘汰，也有很多职业会被拖上去。那你以前做什么职业的呢？以前我是在国企工作。国企？但是我觉得国企这种工作吧，就是按部就班啊，什么每天都是还有时候会加班加点儿，我觉得就这种工作不适合我，我是比较自我的人。就是有没有很多网友说你特别可爱呀？我粉丝都说我漂亮，迷人，夸我为北京顶级美艳歌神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歌，欢迎到北京顶级美艳歌神那里与我合唱，就是你。哎呦我的天哪！这个我现在需要这弄个桌子，我支一下，我觉得我快站不住了。叫什么？北京顶级什么？北京顶级美艳歌神。哎呀妈呀！我的心得缓缓，姑娘，我还真没想到这美艳歌神都来到我身边了，而且顶级的，对，顶级。你妈妈爸爸看你的直播吗？他们都比较自我，也是比较自我的，也是爱玩，所以呢，哎，我的那么大人了是吧？就是那意思，给你自己管好自己吧。你跟爸爸妈妈住一起吗？对呀、
哦，住在一起、啊、可能我比同龄的北京的孩子，就我不是自夸，我现在不是自夸了、嗯、就是我现在真的不是自夸了，然后就是说比同龄的北京的孩子们要自立的多，因为我从小就自己做饭吃。那你爸你妈从小不管你啊？就是因为他们觉得不能，就是说不能惯坏我，因为这孩子就越惯吧，就是越不能独立、嗯、他越容易依赖父母，都不惯着他自己来，什么你都自己来。那你以前的男朋友怎么跟你分开了呢？我没有男朋友啊。What? 从来没找过？没有。我觉得挺意外的，让人感觉一直没有找过男朋友吗？没有，就是以前家人给 我觉得找一个能 hold 得住你的也不容易啊，就是给我找一个，那个以前家里人给我介绍过，但我就觉得不太合适，就是性格方面，就是你想找个啥样的呀？肯定得特别温柔的，然后也能像王老师这样多才多艺，哎，有人格魅力的这样的。他是来找王老师的吧？王老师，我求你了，你别在这儿主持节目了，你快点跟他弄个组合吧，谢谢。26岁的孩子依然觉得我有人格魅力。这个，小黑，你觉得是不是王老师今天找到知音了呀？你有感觉？是，我觉着那个找到知音了，也找到对手了，我觉得。以前我觉得王老师的自信程度上平玉 number one， 平玉，你帮着我评价一下这个弹钢琴的男孩。自打来这儿之后，我只要一跳舞，他就弹《夕阳红》；我只要一开心，他就弹《朋友再见》。对呀、啊，谁说老跟他急？谁说老跟他急？就那个家伙，叫黑小子，那就、啊、没有，别跟他一般见识，别跟他一般见识。如果你真的是有，然后你那么自信，其实可以的，就是那种有一点那个什么。来听听我们这个叫什么什么什么北京什么顶级美音歌神啊、哦，顶级！来来来，你给大家唱一段啊，今天唱什么歌？啊、唱杨钰莹的《风含情，水含笑》。肯定是二号好一点。不是很专业。对，唱歌我感觉首先应该是自我醉，然后才能醉倒别人。要问啊，没去接谁呀、啊？啊，没心儿醉，没去接久别的情哥哥，南方开轩归。过于的自信，动作很漂亮。这个我们要来全场女嘉宾一起给王老师做个这动作，预备走。哎，小黑，你高兴啥呀？你这一直笑，你合适吗？我觉得王老师，因为王老师今天也是不好意思，真的不好意思。而且我觉得王老师特别的那个不大方，因为我们女嘉宾已经这么提示暗示了，你应该起来配合。你看，我觉得小孩说的特别，王老师你还有啥不好意思的呢？没有，就是我对这个行业的动作还不是很熟悉，就各种我得回去练练吧。清清杨柳水，好练一下。我现在还比较适合在杆上，要下来之后吧。就是自打下来之后，我还没找着感觉，没适应了啊，没倒过来适应。关键是李云老师笑懵了，是吗？觉得咱们的现在网络真是太发达了，表情到位、啊。对你这动作都是跟谁学的呀？我这天天就受王老师熏陶，因为咱们门当户对，我一滴不落、哎，主要看王老师。哦，是吗？哎，他就是在我的基础上发挥了。嗯，但是你刚刚老跟王老师开玩笑，你真的希望找一个王维念老师这样的人吗？我觉得王老师特别的够 man， 就是说可以稍微年轻个10岁、15岁左右、嗯、啊。那如果啥条件都像我，但长得像小黑那样，你能接受吗？你看我从来没看过他一眼吗？你看一眼，看一眼，看完了、啊，行吗？还是王老师比较好。
男生还是喜欢温柔一点的女生。其实我倒觉得你的性格真的挺开朗、挺可爱的啊。有没有遇到过那种在直播的时候碰到有人骂你的时候？那倒没有，因为都是我，主要都是我粉丝。我的粉丝现在大概也有几千人左右吧。啊、哦、啊，那他们那么有钱，每天给你那么多钱呢？主要这个还是得看你的时段，就是说，比如说，如果你在这个时段，这个时段可能直播人特别多，你可能就是像我刚才说卡段。哦，也就是说你还得、那个、还得看，还得有技巧。哎，你没有准备在别的平台上播吗？别的话，因为我看过什么，然后我觉得那个可能更贴近生活一些，那不是艺术范儿，我是一个艺术范儿的人。非常的可爱。刚才呢，三号男嘉宾在之前呢一直说在等你。此时此刻，我想问一下三号男嘉宾，是否愿意出来见一下我们的一号女嘉宾？如果愿意，请按灯。觉得他应该不会出来的。三号晕了，我还想看一下。来，三号。三号你好，方姐。你咋不按灯了呢？因为刚才女嘉宾说她能接受40岁以下的，我感觉我年龄还不到那儿吧。那你四十再找是不是？20岁呀、啊。他说是，我刚才是听到是说，30岁到40岁的这个坎儿。就是你的意思，再过3年你再出来。能理解啊，他就是觉得可能有点有点 hold 不住你啊，驾驭不了。那没关系，我坚信呢，我们可爱的婷玉呢，一定在这儿能找到一个幸福的爱情，好吗？好的，谢谢，休息一下，这边再。